来关心大巨蛋当时会当办演唱会，真侪人拢真关心。台北市长蒋万安就表示讲，目前按算8月中，准讲消防检查、消防设备和演练审查拢有通过，上紧9月份大巨蛋的场地就会当开始准备。若是准备好势，10月份大巨蛋就会当办双十晚会。 大巨蛋什么时阵会当办演唱会？大家关心。台北市长蒋万安早起表示，目前预定8月中消防安全中心基金会就会完成相关的检查，也有各项演练。若审查通过，上紧9月大巨蛋的场地就会当准备好。目前确定10月大巨蛋就会当办双十晚会。那只要审查通过，那8月完成，我想最快9月大巨蛋的场地。 是 ready 的。那当然，我了解办演唱会，它办会需要3个月左右的筹备期。但是目前我们可以确定，在10月份，我们在大巨蛋就会举办国庆晚会。 台北市政府已经向内政部确认，大巨蛋举行非体育赛事，无适用建筑技术规则，建筑设计时间第127条，透过性能审查验证，并符合台北市大型军事活动安全管理自治条例，就会当举办演唱会加大型军事活动，当然嘛包括双十晚会。不过双十晚会是不是会伫大巨蛋举办？关环桥表示，会看后续大巨蛋确定会当举办非体育赛事等临时性活动了后，依照规定办理申请使用。国庆晚会考量天后，以室内场馆优先，目前以台北大巨蛋为首选，备案为台大体育馆。另外，国庆晚会规划在10月5号办理，目前标案正上网公告中。 针对大巨蛋消防安全验证制度，阮雄表示，30已经进行自卫消防编组应变能力的验证，包含指挥官在内，隆重出动92个同仁参与，伫国楼站进行演练。后续原来配合并尊重关节机关的作业，机台会当赶紧符合各界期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